其实有一些名词是很有明确定义，比如说美白。那在美白部分的话，就是其实政府有一些合可的一些项目的成分，它是有可能有一些美白的效果。我们可以这样看，其实面膜它会标示成分，然后那些成分会有这功效，那当然是有其所本。可是面膜它这个功效要造成皮肤上有这个效果，第一个要考虑到它的浓度，然后使用的时间，常常我们要使用比较久的时间才会有一个效果。比如我们在医疗上会用一些擦的药啊，或者是雷射，也都不会一下就有效果，那更别说面膜它的浓度啊可能会更低，所以要产生到有效果可能要相当久的时间。所以在看待这些面膜的产品的时候，我觉得保湿效果是可以，立即补水效果是有，但是其他标示的成分或许可能有那个效果，但是还是需要比较多的验证。我个人是持比较保守的态度啦。